城市的脉搏在激昂跳跃，奏响了现代与古典交织的旋律。在这里，每一次遇见都是一场心灵的盛宴，一次文艺的邂逅。穿越历史的城墙，感受千年的厚重与坚毅，站在黄河之滨，聆听那滔滔河水诉说着中华儿女的豪情壮志。天地之中，皇帝故里，功夫郑州，依偎在黄河的怀抱中，传承着中华文明的血脉，展现着不屈不挠的精神，让我感受到了生命的跃动。每一次呼吸都仿佛能感受到武术的当劲。功夫不仅仅是展示武术技能，更是文化的传承，精神的象征，彰显着中华民族的刚强与不屈。漫步城中，人潮涌动，青春的火焰在燃烧，街舞少年在广场上尽情挥洒汗水，释放着热情与活力，年轻的心跳，梦想的旋律。郑州，你不仅是历史的见证者，更是青春的舞台。轻抿一口香浓的豫菜，舌尖上的舞动是郑州的味道，是文化的芬芳。走在郑州的街头，国际友人汇聚一堂，以开放的胸怀拥抱世界，让不同的文化再次交汇碰撞，奏响一曲和谐的交响乐章。置身于未来之城，智慧的火花在城市的每一个角落跳动，科技的梦想在蓝天之上翱翔。郑州，你以智慧的眼光引领着绿色出行的潮流，推动着科技的进步与发展。你的每一个创新都让我感受到了科技的力量。未来的创造者，郑州，让梦想在这里展翅高飞。有功夫来郑州，站在城市之巅，俯瞰着这座年轻的都市，心中充满了无尽的感慨和期待。不期而遇，正好遇见，期待共同创造属于我们的美好。